大浪打上堤防，十分猛烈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台东上午渔港掀起7、8公尺巨浪，十分危险。另外，南方澳情人湾也掀起风浪，海巡队到场劝导观浪民众撤离。宜兰乌石港、花莲七星潭也开始下起雨，一阵一阵的，兰屿甚至测到7米浪高，超过巨浪警戒。目前台风杜苏芮在鹅銮鼻南方约330公里海面上，每小时14公里速度，以西北转北北西进行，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达300公里。气象局持续针对台南、高雄、屏东还有台东地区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根据资料，暴风圈侵袭几率，恒春98%，高雄市95%，最快午后暴风圈就会碰触到恒春半岛，10个县市要严防豪大雨，尤其花东包含兰屿绿岛可能出现大豪雨，亮起红色灯号。另外，根据24小时雨量预测，花东山区是全台最高，居民需要提前做好准备。台东、恒春半岛的风雨会越来越明显。在恒春半岛，在今天早上就有机会出现10级的阵风，而台东的话，在今天下午过后也会有10级的阵风出现。截至上午10点，国内线航班47个架次取消，国际暨两岸航线4个架次取消。船班部分17个航线共127个航次停驶，有相关行程的民众要随时注意交通资讯，越晚雨势越大，不能轻忽。这里请杨宗彦综合报道。